因为我们早上那个师傅有来跟我们讲说，就是叫我们要紧张的时候多深呼吸，然后告诉自己选择是什么。然后说我当下就告诉我选择，我今天一定要赢，所以才能化解那些问题。可能现在做一年吧，然后我那时候想到就是连续三年都进四强这样，然后就比较兴奋一点。因为去年也是进四强，那今年我们目标就是要进到冠军赛，所以我们每个人都很努力的在打进冠军赛。跟他们讲说不要太。不要太紧张，也不要太紧张的，因为越紧张越容易失误。转换一下心情，这样。一开始教练是跟我们讲说要微笑了，学校有之前有疯传一片影片，笑会感染，大家就这样笑，这样就好了。微笑才可以减少烦恼，有微笑，不要愁眉苦脸，愁眉苦脸大家都会愁眉苦脸，大家都有笑就打得好了。失误也要笑了，不然大家都会紧张啊。手有点没有力了，然后就是会酸这样。毕竟是高中最后一个比赛了，然后想要继续拼这样。有教练他可不可以啊？就啊就是啊可以，还有力还有力还可以还可以，他就被打塌。我半边安打再一支，这个应该不坏也不行了吧？小紧张，会怕自己像绿赛一样突破，然后就开始闹我。让我心情平稳一点，拿毛巾帮我擦汗啊，摸我的脸。对啊，就是闹他，就让他笑，因为他平常都很少在笑。有啊，心情比较好。这球有点挤到，恐怕这场比赛要结束了。一垒手就定位。将这个球给接杀，虎门中学将他们参加高中棒球联赛木棒组的一个队史的记录哦，再往前推进一步，率先的打进到冠军战，就很梦幻，因为没有想过可以打进冠军战。冠军！今天转用不一样的方式，我希望说你真的是有吸收到东西，在比赛的过程中，没有宣发的场外的，你们看到了什么？我希望你们发挥出不一样的东西，比如说不一定要用表现才能去跟学弟讲的话，或是提醒什么东西。到现在，虽然成果没有达到这目标，但我希望只是期待你们以后会。会，一定会。好，你有那个心，一定会。而且你讲了一个重点，虽然说我没有办法用成绩去表现，然后去球队，可是你有在帮教练带领学弟，或是提醒你在场上比赛的一些发现，这个就是在贡献。大群跟我们一定会存在，那么就会带那么些，那么大群人那么些，那么。然后就
希望可以更好。应该不是说因应冠军战，应该是说有的已经三年级了，然后已经有带过他们两年了。那其实我的想要带他们的理念，就是说希望他们是学习到更不一样的东西，不是只有光学习到技术上的东西，我知道你们要想到全方面。因为我们是同一个团体里面，不是完全是个体的一个运动项目这样子。那今天在球场，其实我有跟他们，我用半开玩笑的方式，你看教练的球衣前面是福门中学，后面不会有邱俊文的名字，所以我们是要以团体为重。绕过了三垒回来的叫暂停呢，也不得不做投手的一个更换。对方打到了右半边，右外野手过去不妙哦，哇，这要清垒了。这时候连打者硬要冲回来，好的，哎呦。空三振了陈嘉年，不过在这个半局，古堡加上一口气是攻下五分。啊，因为我们那边都挂一个微笑板子啊，因为教练就告诉我们，不管被打安打还是失误了，就保持微笑。气氛好一点，因为气氛太沉，可能就五比零，可能就直接到10-0了。如果气氛太低沉的话，一次可能就大跌了。小时候带过的球队落后了，都会有点低沉这样啊，当然现在在带球队，气氛会好很好这样啊，就算打不好也是跟他们讲笑笑的这样就好了，因为打不好没什么，打击是个失败运动啊，10-7嘛，嗯。落后的时候比较不那么低沉，然后都是保持微笑，那去做回击这样。这一棒打成了一个中外野的平飞安打，豪德这时候绕过了三垒，哇，这时候虎门中学把分数追到只差两分，那时候感觉我们很有逆转的可能，大家的气氛都非常好，在上面我真的觉得非常感动，尤其是到最后的时候，虽然落后蛮多的，可是我也是觉得他们的加油棒，然后还有声音从来没有听过，让我很感动。
大家都那个目前都没有输过，然后已经拼到最后一场冠军战，我真的觉得我们可以拿冠军，然后跟女方一样进冠军，可是最后没有达成，很失望。因为我们今天是第一年成立冠军战，然后他们是高三的，一战都功劳，所以没能帮助到他们，自己就觉得很怎么说，很伤很难过吧。可能就是因为可惜吧，对啊，因为从暑假开始我们成绩不是很好，就是打到现在，然后这场也是大家都尽力了，这样。他们知道学长很想要拼冠军，所以其实学弟只想要帮助学长这样子，很不舍啦，很不舍，因为他们都是，从一月份打到今天最后一场，他们都是很尽全力的在为自己奋斗，然后为我们这个普门中学，为我们普门中学每场比赛都很专心，然后又很认真的，就最主要他们每场比赛都永不放弃。最后拿下亚军嘛，那十五场都是选择中了，那你要怎么选择今天的这次结果？选择用微笑去面对这结果。用微笑。选择微笑。微笑是感染。保持微笑。微笑的力量真的很强大。其实这个是执行长慧智法师跟我们讲，就是我们从四强赛的那一场，我们就开始就在做这个事情。但真的你在微笑的过程中，其实你是在放松，让自己在放松，然后放松自己，其实对方会觉得你为什么在笑，无形之中有一股很奇妙的力量这样子。